近日，周华健32岁混血儿子罕见现身露营，玩弓箭、游泳、烤鸡翅、看书，生活悠闲多姿多味。或许是太阳太大，周厚安被晒黑不少，长头发挽起来胡子拉碴的，额前的头发都白了不少，看起来挺显老的。和周华健站一起，像极了两代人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更老呢。据悉，周厚安近些年也开始涉猎娱乐圈，和吴宗宪的女儿一起主持了某档新节目，还参加了一些走秀活动，表现得十分出色。当时他的妈妈康翠兰也罕见露面力挺儿子，可惜这么一个有才华的人至今还没有结婚，外界都替他着急。采访催婚，不料被他机智挡了回去，说周华健不想太早婚，因为他还想唱《明天我要嫁给你》《花心》等情歌。大家好，我是周厚安，我演的角色是叫做 Alan Thompson， 他就是非常非常热情，然后很开放，然后他基本上是他几乎是没有陌生人。